现代社会信息泛滥，想要留住观众，就得拥有精彩的内容。而无聊的视频都有一个显著的特点，看起来特别的无聊。而音效正是让你的视频脱颖而出的秘诀之一。但 Final Cut 中混乱的音效文件让我每次在制作的时候都焦头烂额，严重阻碍了我的工作流程。虽然很想把音效集中整理好，可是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方法。直到看到了官网的一个教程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现在分享给你们。首先我们找到访达，然后找到自己要添加的这个音效文件夹，我们开始修改这个音效的文件夹的名字，我想把修剪为，然后我们要制作一个替身，或者按下那个 Command 加 L 键 OK。在访达中选取前往文件夹，然后在文件夹里面输入以下内容，直接复制一下就可以了 OK 了。 Ctrl 加 C 键，然后切换到 Final Cut 的音效栏里面复制过来，还得把这个文件名重新命名一下，的替身这3个字删掉。在 Final Cut 里面可以看看音效文件夹了。好，点开了，点开音乐声音效果，这有一个项目，现在可以看到导入的这个环境音效都在里面了，城市音效这个效果。另外还有我这1年来收集的一些音效文件一起分享给你们，就在屏幕下方。接下来的 Final Cut 教学我会分享一些文字插件给你们。好了，这次教学到此为止。